高雄大寮后个月要举办头一届的花海活动，想要到这花海活动还未开始呢，这游客拢无伫咧管路边的告示牌啊，就踏入去内面翕相，甲这花拢打牌，酸长美景，地主看了是真心疼。 一大片的花海，黄是甲粉蓝色花蕊，吸引真侪游客翕相，阁有人来遮画图。不过顶前看，有人为着翕相，直接踏入去花丛当中，破树脚，互人踏甲冷气，甚至踏出一条路。大寮区金庄路大遮，路边拢有告示牌啊，讲袂使踏入去破海。不过民众共款无注意，牌啊敢若是无写路用。 踏过咱欣赏着花啊，你也搁甲踏落去，影响着别人来欣赏啊，别人就无看到遮尔水的花啊，对，所以咱有公德心。啊，趁这时间吼，大家遮的民众啊入内底安尼践踏，会损害到遮的花苗，吼啊，遮的花朵就拢有损害到，啊，就影响到伊的这个美观。这花海其实准备伫12月初2，结合互德永庆典举办大寮花海节，因为这礼拜大寮红豆节就要新开幕，真侪游客拢会顺路来遮欣赏花海。不过活动还未开始，花拢互打歹去啊，地主嘛是真无奈，心血拢无采工。 后礼拜就是咱的金庄福德宫，吼，咱福德文物财神，吼，啊要来入庙，新庙要来庆生，吼，啊一个庆典的活动，吼，啊配合咱这个高市政府办这个花海的这个活动，吼，大家欣赏。现场花海有4公顷大，主要是种破树菊、日头花等等。因为花海就伫路边尔，袂少民众经过拢会特别停落来翕相。地主嘛提醒，水花用目睭看就好，莫用脚去搭，爱有公德心。记者钟义辉、柯兆勇高雄报道。